鬼阵奇谭卡牌版是一只适合一至四人的合作型成长式卡牌游戏，以 Lovecraft 笔下所描写的黑苏鲁恐怖世界为背景的一只桌游。远古的邪神正在寻找通往现世的入口，而你就要扮演其中一位调查员，努力揭秘阴谋和神秘事件背后的真相。调查员一共分为五个派系，在每个剧本里面，你和你的队友会探索很多不同的地点，搜集更多的线索，运用你的能力推进故事的进度，试图阻止邪恶的阴谋。在冒险里面，你还会遇到很多令你心智受损的事件和敌人，一旦你的心智或者肉体被消磨，你的角色将会阵亡，永远消失在虚空之中。你的选择不单止影响了后续游戏的进程，亦都会随着剧情的深入而不停地发酵。随着剧本故事的发展，你的调查员会获得经验值来升级牌组，令你变得更加强大。游戏提供了大量的卡牌扩充和升级路线给你选择，但要注意，随着你对世界的探索越深，调查员的心智会逐渐消磨，和外界邪恶斗争的同时，还要战胜深藏内心的弱点，才是这个游戏的魅力。嚟紧我会拍更多关于呢只游戏嘅影片，如果你想体验呢只游戏，欢迎你 follow 一直桌游嘅 Facebook、IG page， 我系读书人。